走开！啊，走开开！好，大叔3天没吃饭了。大叔，我3天。走开些，咱国家保佑你，走开些。走开些，走开些啊！走开些。 3天没吃饭了，能给2块钱吗？给我2块。2块吗？2块吗？是2块。哦，对。给多1块好不好？来1块吧。还给1块好不好？卖梨子啊？梨子。你认得我吗？我认不得。认不得？我湖南的。湖南的。第一次来你们这里。你们这里的人好，水果又甜。这个可以给吃吗？可以吃。可以吃啊。我把水果给你吃吧。哦，不要。不要。啊。拿一个，随便拿哪个吧，随便吧。随便拿一个。这个给我了。没得钱给你哦。哪一个没有吗？哦，真好，阿姨真好。这个是你的。走开！啊，走开开！好，我走啊，我走。啊，这个是谁的？啊，大叔你的。我说走开，走开。啊，能给2块钱吗？跟着我的。啊，好，别凶啊，我们和以为贵哈。和为贵，大叔啊，不要凶啊。不给我就走了啊，不给我就走啊，和为贵。啊，哎，我老板，你看买这么多猪肉给我吃，老板那边老板啊，给了钱给我买猪肉啊。你就买了。啊，我看一下，可以不？可以。可以啊，啊。哎呀，你把你拿不到猪肉干嘛呀？谁呀？我老板给钱给我，他说要我多吃一点，我就多吃一点。老板交代我了，他说全部要。可以啊。哦，阿姨啊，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好，给几块钱给我？没关系啊，哎呀，谢谢你啊，哎呀，遇到贵人了，怎么不帮你奶奶呢？他不会呀。啊，你就开车当司机是不是？啊，50斤，75，给80块钱。来，1块5，来，阿姨，来再给5块。不要了。来，拿着。不要了。拿着。不要了，要不刚才还要还钱给你啊，你给了我钱。不啊，不要啊。哦，你吃了。哎呀，这个阿姨人真好，阿姨。来，我老板跟我说了，送块肉给你，送块肉，新鲜的，来放篮子里，来，这桶干净的啊。哎，阿姨，说实话，其实我啊是湖南过来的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啊。你看我这个头发啊，阿姨笑的，假的，知道吧？我就是看。在我困难的时候，看有没有有缘人，你给我要了。啊，谢谢你给我要。你坐这里，阿姨，你坐这里，跟你聊2句好不好？来，阿姨，这个老板说了，你心地善良，好人是有好报的。老板说这个给你。不要，哎，不要，我不要。没关系，不要。你不收的话，我今天的工作任务没完成，老板会骂我，知道吧？哎，不要，我就要这个，不要。你看，阿姨非常的淳朴善良，是不是？然后然后人很。我不要。来，阿姨，今天老板交代了我任务，他说谁帮了你，你就要给100块钱。所以说，阿姨我这个任务不然完不成，等一下老板骂我。他老板不发工资给我，真的骂我，他不发工资给我，知道吧？你不收，他说我任务没有完成，知道吧？收下，阿姨，你给我一点面子嘛，好不好？给我点面子嘛，可以不？阿姨，你贵姓？这不好嘛？哎，你好我也好嘛，是不是？哎，人是相互的嘛，是不是？不好，你过路的，出来要吃东西的。哎，你看我这个假发，我不是说真的困难了，是吧？我是出来看我困难的时候，有谁会愿意帮助我啊？就这样子的，知道吧？阿姨，这样子，来，谢谢你了。这个涪陵榨菜我送点回去吃，
那个配肉丝下面条都是很好的，重庆特产涪陵榨菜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榨菜我在外面啊，经常在市场卖给别人是1块钱一包，这个直接开袋即食，送一包这个黑木耳给阿姨。啊，这个是来自这个东北的黑木耳，小。谢谢了，那么好啊。没关系的，是不是？有缘我们就那个下次啊，遇到你我又给你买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哎，能给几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大爷，走，好，我走，马上走啊，马上走，好，马上走，马上走，3天没吃饭了，啊，3天没吃饭了，我3天没吃饭，买包子吃，3天没吃饭了，心好凉。你给我买米粉吃，你们一起的，你老婆你老公啊，这样子买米粉吃，在哪里有米粉买？到处都有的啊，到处都有的。到处都有。对。来了，吃了米粉过来了，你还在这里卖呀？我上过去啊。啊？上过去啊。哪个香瓜吃？哪个大的？这么大？哇！没坏的。没坏。那个1斤4两。1斤4两。你种出来的？种出来的。哇，怎么能种出这么大的？啊，好吃，好吃。好吃啊！你看那个老板买了这么多肉给我。好啊。哎。我叫自己吃的。我是啊，我想起我家里没冰箱啊，没地方放啊。没冰箱，慢慢的吃喽。慢慢吃。那个老板说，他说这个香瓜要我买一点回去。你们给点钱给我，你买一点给我好不好？这个可以啊。多少钱一斤？2块一斤。2块。这个多少？这个卖2块。这个2块，2块。全部2块，你全部装起来。全部装起来。哎。你吃得行吗？我吃得完嘞，阿姨。你们是2夫妻啊？啊，你这个，拿个袋子，阿姨拿个袋子过来装。哎，这给我吃啊！哎呀，这2夫妻真好。哎，下次去我们湖南，我请你们吃大餐好不好？对呀，我们慢慢开湖南的。你不吃湖南？我们半路没开茶馆的。我开车过来接你啊！啊，去湖南那个酒店，70斤，40斤，40。2块钱斤，80块钱。80块。呀，送这个给你吃。这个还送给我。5元送这个。那个也送给我，这个怎么吃？煮菜啊。煮菜啊。炒鸭子啊。炒鸭子啊。炒鸡能不行不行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哦，炒鱼。炒这个行不行？可以的，那个配料。配料。哦，这样子的。来，老板说这个20块钱不要你补了。啊，谢谢喽。哎，哎，今天你看老板给了这么多肉给我，我也吃不完呢。我送1块肉给你们回去吃。这个有我们吃啊。哎，来看看。我们慢慢就有啊。啊？慢慢就有啊。来了，老板说送我就送吧，好不好？那么谢谢。哎。哎，你们2夫妻啊，蛮好。啊，不行，不行，你们2夫妻都很好。哎呀，这个有气。哎。哪里都有吃啊？哦，那你为什么当时你给钱给我呢？现在呢，那个呢，现在个新的不赚钱，好的新都不赚钱，搞听不到的困难。哦，到处都有，我们给到后年还是流浪呢。他们都不给我说我是骗子，我是不是骗子哦？骗不骗？现在个社会没关系是吧？大叔，来你吃一下这个是什么？好吃啊！好吃啊！这个是涪陵榨菜，重庆特产啊。这个涪陵榨菜2两吧。老板说了，发货了。谢谢了。你们2夫妻啊，祝你们健康长寿啊，好不好？然后老板说了，啊，社会好，是社会好。哎，有大叔，都是这样，大叔叔啊，阿姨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和谐啊，社会。这个来，老板说送给你的。这个是不是假的？你看一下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啊，看是不是真的假的，看一下。真的是真的啊？真的。真的？怎么看？你告诉我。怎么看？那个像有蛮哦，这里有个像。对，有蛮好啊。有蛮好。哎，贵有蛮甜。哦，这里有一个100。对。哦，还看哪里？这辣炒。哦，这里摸了有手感。哦，对。哦，还有哪里？那就不晓不得了。哦，这几个地方就证明它是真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哦，阿姨，
谢谢你们两夫妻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，那我也走了，拜拜，再见。吃完了，吃餐完了啦？啊，吃中午饭了？吃中午饭，下次去好不好？下次我再拿着这个照片，啊，我们拍个照好不好？可以可以。拍个照。哎，你们有手机吗？有手机跟我拍个照。阿姨过来，拍个照，下次我好认识你。来，在我这里。哎呀，阿姨，我变个魔术吧，你看啊。来，谢谢了啊，我们走了啊，再见啊，阿姨，这个叫什么东西？三菜。哦，阿姨，我外地来的，今天把钱弄丢了，能借我5块钱吗？没有啊，阿姨，您能借我5块钱吗？阿姨，这个龙眼是你的，阿姨。没弄了，回你这个单，没钱了。哦，没有钱，借我5块钱，我搭个车找朋友，等一下还给你，可以吗？那都买不到。叔叔，您能可以借我5块钱吗？没有哦，没有。叔叔，您在这里卖龙眼啊？是。能借我5块钱吗？我是外地过来的，要5块钱坐车，有吗？哎呀，哇，你的钱都放这个里面了，谢谢你啊！你怎么这么好？你不怕我骗你啊？不还给你啊？没问题的。没问题啊。哎呀，几块钱，是不是？几块钱？龙眼自己种的。是。哦。买不买点？哦。2块钱一斤的。2块钱一斤，这么便宜啊？便宜吗？我吃一个可以吗？可以。啊。山中刚摘下来的。哦，刚摘出来的。刚摘下来的。哦。哎，很好吃啊，这小籽的。是。要不要？真的好好吃。要不要轻一点？有了便宜卖完单。哦。我这个很好的。很好的。哎。那我这个钱我先拿走了。可以啊。啊，有机会你再遇到你，我再还给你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啊。你好，好，我是这个卖石榴的，你尝一下我们这个石榴，好不好吃？这个是突尼斯原子石榴，来吃这个。够，买一点这个。尝一下啊！我买一点这个。刚才借了我5块钱啊！我以为你没问题的，这样出来1个人出来没问题的，是不是？他说你人真好。要轻一点，很好的。全部要了。全部要。对，没问题。这个也全部干掉了，让你早点回去，好不好？谢谢啊！我不是要拜人去哦。那个是几斤重？这里20斤了，20斤，上5斤的了，这里5斤了，15斤了，这那50块了，公公啊，是不是？50块钱哦。哎，我也不骗人出来，骗人没用的。好，谢谢。他说你很爽快啊。是，我出来是这样的。出来是这样。谢谢。很好。是啊，很甜啊！我送多几个给你。这是突尼斯原子石榴，然后我也这是一个朋友家自己种的，放在下方链接，有需要大家去拍哦。谢谢，来，好，谢谢啊。大叔，你人太好了，这是我一个心意，收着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啊，祝你健康长寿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慢走，谢谢你啊。层层叠叠，让风雨天空。红尘香，素胭脂笑容。我们从此山水不相逢。阿姨，我是外地湖南的，出来找朋友，那个钱弄丢了，借我5块钱可以吗？没有啊，阿姨能借我5块钱吗？有啊。没有啊。阿姨能借我5块钱吗？我出来找朋友，我钱弄丢了。没有啊。你借给我，阿姨。哎呀，你真的大好人呢。你借了这个钱给我，不怕我不还给你啊？不怕，几块钱没所谓了，没所谓啊。哎呀，谢谢你阿姨，谢谢啊。真的今天遇到贵人了。好人一生平安啊！你这个龙眼多少钱斤啊？3块钱，行了，好，谢谢，1个就够了。好，
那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到时候你天天在这里吗？啊，你每天都来这里吗？有时候在，有不在。我几天上学我就不在了，操心了。好，不用了，谢谢阿姨。真的很甜。好，谢谢了啊，再见啊，阿姨，还在这里啊？哎呀，我刚才在那边碰到个朋友，出来碰到他了，卖石榴。拿着跟你换一点好不好？拿着石榴跟你换一点那个龙眼。可以啊。这个阿姨很好。没关系啊，谢谢你阿姨。哎呀，这个阿姨真的很大方，人很好。我在想，这个阿姨刚才寄了5块钱给我，我这钱不知道，我刚才又没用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阿姨，这5块钱还给你了。对啦，没有了。对呀，朋友，你看我石榴都拿过来了，跟朋友一起卖石榴，他刚才走散了。给点龙眼给我吃。不用，我帮你买，多少钱一斤？全部要了。3块。现在的人就给我3块钱。哦，你这里多少？全部称了。不知道。不称了，算20斤好不好？啊，60块钱，行吗？可以吗？60块钱。懒得麻烦是吧？这阿姨人很好，很好说话。家里还有啊？还有啊。早上6点钟去打。6点钟去打。哎，8点钟才来。8点钟才来。2个带。阿姨，你这么大方哦，40、60，我这样给多10块，70块钱好不好？啊，给多70块，给多10块钱给你。哎呀，一下全部要了。阿姨，你人这么好。那个要不要？你好，我也好，阿姨，送几个这个给你吃。石榴啊，石榴软籽的，不用吐籽。啊，这个是我朋友种的，然后他出来卖，我开一个给大家尝一下，拿一个大果。这个是四川会理的，你看，来，你尝一下。谢谢你。那个料好甜哦，对呀，四川会理的石榴，好甜啊！是很甜的。哎，尝一下啊！来，阿姨尝一下，阿姨尝一下。啊，不是啊，我再送个红包给你。谢谢。谢谢。是吧？好人有好报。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，長命百歲啊！祝你健康長壽啊！好人有好報啊！不是，那我也先走了啊！兄弟们，那个石榴我也放在下方的链接啊，好甜啊！做一個給我。啊，可以啊，來，美女。謝謝。啊。兩個都係呢個。好甜啊！呢個。兩個拿了。面粉的。什麼？阿姨，你好，你好，這個是您的？是啊。哦，怎麼賣的？3塊。阿姨，你能幫我個小忙嗎？幫你什麼？我外地過來的，今天把那個錢弄丟了，借我5塊錢可以嗎？借5塊啊？這麼好的？可以。沒5塊錢。我問這個大叔，能借我5塊錢嗎？我1分錢都沒人賣的。哦，阿姨能借我5塊錢嗎？沒有啊。哦，阿姨，您可以借我5塊錢是吧？可以的。哎呀，謝謝你啊。你手怎麼抖啊？哦，今天賣了多少？賣到15塊。賣了15塊，那你不怕我不還給你啊？你不認識我，敢借給我啊？不還都算了。不還都算了。哎呀，你人很好哎。沒有事啊。哎，謝謝你啊。那我拿走了。拿走啊。好。還認得我嗎？認得。你記性很好哦。剛才借了你5塊錢過來還給你。你看我是賣石榴的。賣石榴的。還
拿5块钱给你，我帮你卖出石榴了。这个我帮你，我要了它。可以啊。可以啊，来，拿个袋子装起来，太阳太大了，让你早点回。阿姨多大年纪了？身体好哦。打针了，针的。你打针了？哎，那个头痛了。这样子是吧？哎。不要那么辛苦。哎呦。小做一点了。对呀。我都没有饭吃啊。他现在呢？哎，4斤呢？4斤啊，3副12块钱啊。有钱给你，可以。12块。没事的，没关系。好了，没事了，拿出来了就不退回来了。阿姨，刚刚你都不认得我，为什么会让借5块钱给我呢？我是这样的嘛，他有困难的时候借钱他的嘛。为你上点脸上，阿姨。真的。我开个石榴给你尝一下，我们这个石榴，阿姨。这么大。对呀，这石榴，你尝一下。这个是来自那个惠里的那个托尼斯软籽石榴。先尝一下先。哎，尝一下。来，尝一下。尝一下，还有石榴，软籽石榴。来，阿姨尝一下。没事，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！这个籽是可以吞下去的。是啊。不是素的。素啊。凉不凉？凉。阿姨，几个给你？不要，你钱都白给我了，不要。给你。不用谢，早点回去啊，阿姨。今天呢，真的非常的感谢你，让我很感动。这是我一个心意。再见你哦。不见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阿姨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兄弟们，石榴啊，这个是托尼斯软籽石榴，我也把它放在下方链接，有需要大家直接去拍就可以了。可以。好吃啊。再见。